锵锵三人行，哎，今天让你们看看咱们的这个胆识啊，咱们碰一碰大老虎啊。当然这个大老虎不是我们说的啊，是举报他的人说他是大老虎，就是说可以刨刨谁呢，释永信大和尚。但是我就说呀，要是文道在这儿反倒没法聊了，这文道信了佛呀，他这个修行啊，整天他一说呀，他就是说这个我们佛门呢、啊、不能够傍僧。那我就经常说，那你当什么评论家是吧，他不能傍僧。但是你知道佛教如何清理队伍啊，他确实是很有意思的一个系统。一方面他你看佛教里边提倡就是说，若要佛法兴啊，唯有僧赞僧啊。就是说佛法不兴都是因为老师们之间互相，这个中文系的说那个数学系的不好，说我们应该互相捧，我们不应该，那有些这个仁波切啊或者这个法师不靠谱怎么办呢？哎，这佛教里面有一种说法，你像这个六祖慧能对吧，那个坛经就是，哎，不见他人过，只见自己过。就你自我批评，对，你眼睛里不能老看着别人的缺点，你别人有缺点都是因为你自己修行不够，你得这个境界，你知道吧，你犯了错一定是因为我有错。就说你看见有缺点说明你长了一双有缺点的眼睛，哎，就是这不是，你要是没有缺点你怎么知道人家会有这个缺点呢？对了，这是非常高的道德上的一种说法。甚至于你讲啊，比如说这个你像这个佛在禅宗里边就讲说什么西方极乐世界，六祖慧能就说嘛，你用去那么远吗？就这儿，我就是极乐世，我觉得就是极乐世界，我就是净土。这就是说这种强大的心理能力，有时候我能体会到一些。我给你举一个很简单例子。那天呢，我跟家里人这个吃西瓜就放在冰箱，往往容易冻得特别。特别冻是吧，冻的都楼，其实冻的都楼了，有点拿出来一吃说，哎呀，怎么成了这个冰碴子，说坏了。然后你看我就给他们示范了一个心能转境，就是我说这是西瓜冰啊，这是西瓜冰，它西瓜冰都是拿那个西瓜水在那么冻吗？我说对啊，这还是带果肉的西瓜冰呢。哎，阿 Q 也是这样，不对啊，你的感觉就变了。结果家里人这一吃，换个角度看问题，因为西瓜冰没有真的过期嘛。家里人吃，哎，是啊，这比西瓜冰还带果肉。你看这我是举这个小例子，就说明佛教的这个心理学，就是同样你觉得是秽土，你觉得是肮脏的世界，但是佛就看同样这个世界，他觉得眼睛里看到的都是好啊，净土。但是这个净土，所以我们看释永信大和尚那叫净土，福德圆满是吧。哎，但是你这个记者是不是就不一样了？不是，记者其实挖他的东西啊，人家也不是今天这个时候才出来这些事情，好几年了，有连续的这些传闻也都有。而且我看各路记者调查呢，也是完全都不一样。有的记者我看过一组是摄影报道，去到那边就说，哎呀，这个里面就感觉他还是商业气氛很浓，说安排他们去采访的时候说他的手机不断在响，这样那样，给你的感觉就是跟外面传言的是差不多，就是很忙很忙很忙。那么还有一个记者去了，我看的是一个是环球人物还是什么一个杂志，有个记者去了，说去到那边呢，他们有一条路啊，就正门的这个路，原来呢是佛教弟子1000多年一直是走这个门进去的嘛，但现在变成是游客走的了，因为他们已经不能走这个路了，他们带记者得从一个消防通道进去。说这一个细节在记者心中投下了涟漪，就觉得说，哎呀，其实是他们被游客被这个俗世逼的，他们其实自己要转到一个清净世界，到后门去，而且发现他们其实也是真的在练功夫啊，在坐禅呐、啊，然后那个释永信也是要专门找一个僻静的地方说话等等，所以他们就算你是记者进去看到的也是不一样的。哎呀，我现在真觉得挺困惑的，就什么样的眼睛你看到什么东西，真的不好说。你这样上纲上线，就等于是这些记者心中是不是有灰尘的意思了？哎呀，这个我觉得他们未必都带着预设的立场去。你包括我自己看，你那么多的传闻出来哈，我也会有这样那样的这个想法。但是我看这些材料，我看到现在没有一件事情它是有铁证吧？就有人有证据这样那样，就是、但是没有定论。关于、这个、我只能这样说，释永信啊，就是从他成功以来啊，他也算成功人士吧？就从他成功以来。就按照我刚才说这词儿，可以说是毁谤不断。对，当然如果是事实的话，那就是检举，那就不叫毁谤。就围绕着他
说的太多了，什么包养女大学生啊，什么那说单位说后来又说那辆豪车百万的豪车是发给少林寺的，但是他坐着，然后又看见，我觉得和尚，徐老师，你觉得和尚用 iPhone 没什么问题吧？那没什么问题，应该没什么问题。现在教宗还发微博呢，对啊，不是微博，是 Twitter。哦 ，Twitter， 对。对，微博是中国，他是为了表达这种这个清明，对，但他清明还有一点哦，他接近苦难大众，他给人家去洗脚，释永信给不是教宗，哦，他表示自己他接地气，对，不光是玩这些这个现代科技，他还去真的去接近这个劳苦大众啊。我是你刚才讲成功，这点我是很好奇，我看了他的故事啊，他好像现在才40多岁。对吧？1965年生人，执掌这个少林寺这个大权的时候，就80年代后期，是不是？那个时候算算他才20多岁，怎么回事呢？我就不懂了。在我理解你比方我理解的一个寺院这么一个宗教的圣地，至少也跟大学一样吧，它有各种辈分，有各种级别，有各种修行的年份，对不对？你20多岁，你。等于是刚进去，怎么一下他就执掌大权？他出家寻找的，然后就说他特别有慧根，然后我看到对他的一个报道，他们真是破格提拔啊！六祖慧能那时候才几岁啊？原来佛界是这么，因为我唯才是举，哎，真是，这是我是完全孤陋寡闻了，因为我以大学里一般的机构的这个心理在想，你20几岁。等于是助理教授，对不对？啊，徐老师比较关心论资排辈。哎，他这个成功真是。但是咱们现在这个正确的价值观是论贡献大小，是吧？是吗？贡献嘛。那么，哎，就是释永信呢，他我觉得对他来说，就是有一个分辨。如果少林寺是一个企业，那他就是个成功者。但是呢，少林寺是个佛寺，这个就引起了最大的争议，甚至据我所知，佛门内部争议都非常大。释永信完全可以解释的圆满，就是说我刚来少林寺的时候，少林寺就两块破墙啊，几堵破墙啊，还有少林寺吗？几个老和尚在那拿着个地上弄个锅，12个老和尚煮粥吃，都少林寺千年的传承都没有了。那么好，我现在，你在今天的这个社会，你能离开这个世界吗？你不能离开这个世界，不能离开世界，那么我们可以选择，这就是说企业家的术语，把它做大做强。我把它做大做强了，有什么不对呢？对佛门的事业，让少林寺的名声远扬四方。那个这个里边又有一个，就是说有一道红线，有一道红线，对，就是你有没有过。就有的人就说了，那你扬佛就是扬佛名是没有问题的，对吧？但是呢，你这个钱，比如说你门票是不是收的太贵啦？然后这个钱又去了哪里啦？然后你是不是有些事情做的太出格啦？就像那些传闻等等，它有一条红线，大家觉得你在红线以内可以，越过这条红线就有问题。而且比如说还有一条红线，就是说你再做再大的佛教事业，赚了钱了，比如说你有没有往你自己兜里拿？对啊。你有没有私产？这个也是红。我想这也是对于宗教人士来说，你也是一个红线。那至少到现在为止，一直啊，这个释永信说的多了，这个调侃的多了，但是没有什么铁证。这个人呢、啊，就是叫释正义。这次为什么惊人了？就是实名举报不得了。这个其实我很怀疑，他不一定是真的一个人。应该不是的，对。他现在他不一定是一个人，他可能是一组人。对，你看他的正义，这个是现代汉语，因为他们没有正字辈。他这个释永信的永字后面，好像我好像看了一下，他后面是一个什么言字辈什么辈，他是有、他不是里面的、那个、他以前有一段诗，对他要听上去这个是一个这个报仇小组，就是揭露的，怎么是一个现代汉语？这不管，那所谓实名举报，就是说你能找得着我。对他留了电话号码，他有电话号码，对呀、啊，都能找到嘛。那就是准备，那就是说你如果是假的，你就涉嫌诽谤了，准备上法庭。对啊，你就是这个嘛。而且也因为他拿出晒出了很多材料，我才知道这个释永信俗家的这个名字叫刘英成，然后是这个1965年生人，好像还是安徽一个地方的这个人，而且还知道，你可以看看一些相关的图片啊。咱们就说这个，你看这是在网上流传，他称呼啊，不是我们称呼啊，释永信这只大老虎谁来监督啊？这个这就是这位
自称适用是正义的啊。你看他把这个，我觉得最有意思的就是认真落实党中央国务院打老虎拍苍蝇的指示精神，充分弘扬少林文化的武术精髓。今天我们少林寺弟子勇敢地站出来，揭发释永信的违规违法事件。你说这里边掺杂了多少价值观啊？最后说阿弥陀佛。对，最后又还原千年净土啊，阿弥陀佛。然后你再看下一个，哎，释永信。其实有时候啊，我也觉得释永信吃亏在这个长相，很多没有根据的人就对人家印象不好，只是因为人家长得胖。你说，所以这真是现在说的一白遮十丑啊，一胖全没有啊，就是。是吗？怎么一套一套的？一白遮十丑。这原来就说。一白遮十丑，一胖毁所有。你知道吗？你再接着看，一胖毁所有。所以我现在，哎呀，这饿的呀。这是他拿晒出来的这个材料啊，这些材料都有待于公信机构啊去验证啊，这只是这个举报人拿出来的，就说早年间释永信手脚不净，偷窃钱物，偷移私产。据他的举报说，释永信当年的这个师傅，曾经把他签单，就好像类似于开除。你再看看，你再看下一个，你看啊，据说还有中国佛教协会在1988年对这个事情，这个单子里边并没有提到释永信的名字，只是说这个对于某些个不守戒律的这个僧人呢、啊，就是有权签单。你看，签单不是说给他买单啊，就是把他签出去，把他签出去，就那意思，他当年有这个根据。你再看下边，刊物事实。少林这是什么签单处理？签单处理，这是名誉方丈的对这个释永信的一个签单处理，这是第一页首页、啊、首页。你再看下边、这个咱们可以看到这样的文字啊、说为了什么声誉，据根据行政方丈的这个遗嘱、现在和现在永信，咱也不知道这个永信是谁了，和现在永信的所作所为对永信做签单处理。这是1988年423啊，你再看下边啊，这就是他的这个报案材料了，这咱不必细看，网上都有啊。你再看下边，好，这里边说，据他说啊，这他查到这个一些信息，说这胡昌荣啊，就是这个刘英成的，你看，是他的母亲，你看这长子嘛，是刘英成的母亲，刘英成就是释永信的俗名，释永信的俗家的名字，这是证实的，是吧？我不知道，这都是他拿出来的。然后呢，就是这里边关键有一个叫韩明君的人，你看关系呢是刘英成的妈的外甥女儿。你再看下边，外甥女不姓。他说这个韩明君是谁呢？就是这个释延杰，还说这个释延杰呢有个孩子，而这个释延杰呢。现在是这个少林慈幼院的什么院长，好像还是河南省佛教协会的一个副主席啊，一个什么。那么这个到底释延杰是不是释永信他妈的，不是这个刘英成他妈的外甥女韩明君，这个少林寺方面好像不承认。那释延杰是尼姑吗？看来是吧，看来是吧。然后他打电话，就有记者打电话给这个释延杰，这个接电话的人说我不是释延杰，待会儿就换了释延杰的助手。就是现在的结论啊，就是个这个人实名举报，然后呢一切都扑朔迷离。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就简单来说，这个自称少林弟子的释正义啊，他说，徐老师讲的对，他说这个我并不是一个人，我们代表正义的少林僧众什么的。他这个王铁举报就说释永信俩户籍俩身份证，此外还说有情妇，并且跟女子通奸，还跟两名女子各生了一个女儿。
但是现在少林寺已经报警了，说这玩意儿涉嫌诽谤，对吧？我们已经报警了，希望公安调查，少林派出所已经来那个了解情况了。哎，这个事情又引起轩然大波呀。哎，你觉得为什么这个佛门是非多？他因为他大家对他的期待原来是一片净土嘛，所以稍有风波，再说他又是一个千年名刹，这么出名，然后他作为一个企业的话又那么高调，我觉得他高调是一个很大的。他在社会当中的实际的位置跟他所承载的这个意识形态的影响太不成正比了，因为以他这件事情，如果是这个从司法来讲，一个人有两重身份证犯法，或者他什么有男女关系，你看他只要很需要，他现在是一个县里边的一个什么派出所，来查这个事情，他上面还有佛教协会，还有佛教协会上面还有中国佛教协会，但还是一个群众组织，在上面是宗教事务管理局，对，你明白吗？他在一个社会结构里，他是一个非常小，可是佛这个在一个我们的整个中华文化的思想信仰里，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事情，它代表了这个政教分离，这个中国在讲政教分离，这个教一方面讲教育，一方面讲知识分子传统，但很大一部分是指宗教啊。还有一个，它其实跟群众其实是有个供养关系的，对，就是理论上来说是这个信众供养了他们。你就像就为什么天主教庭出那些什么那个娈童案，那些对他们的冲击特别大，对啊，因为很有可能别人就不捐钱给你了。那你就慢慢的会失去你的这个影响力，所以就会很紧张。这个他理论上来说，他也是有这个信众去供养他，他才能做那么大。对于一个阿根廷的天主教徒来说，你教宗的地位可能比他阿根廷总统地位还要高，在他的信仰里面。那同样的道理，对我们虔诚的佛教徒来说，对于你刚才讲的这个看不到任何别人的错，只看自己错的，如果他非常虔诚的话，那你少林寺你这个释永信这个地位，就比你不要说你登什么什么什么松山县啦、河南省啦、甚至是你政府的，他也觉得你是更高的。我非常非常同情这些管事的下面的公安人员，因为我都可以想象，我都会认识过这些人，他们面对很简单的事实，你想双重身份，这个男女，女的是不是这个人，什么这些很好查，他为什么他们现在案都不难立呢？他背后有多少的力量在牵制呢？这件事情换讲的再通俗一点吧，实际办案人的级别跟可以过问这个案件的背后人的级别差得太远了。所以他根本了，他连河南省都没法做这个决定，就是法院都没法来管这个事情。不是，我理解对不对啊？你比如说这个僧人啊，他你看他一方面你是个公民，法律上讲你是这个国家一个公民，公民就受公民的法律。对，比如说派出所查了，和尚谈恋爱了，或者和尚有情妇了，这个不违法，这是对吗？这个佛法。佛法不是公安局管的，对，他不是佛法。那你我就问你这问题：公安局发现他有情妇，假如啊有情妇有孩子了，公安局能按什么法律办他？对，你说公民角度，但是他有双重身份证，这个是有犯法的。这个你违反一个人只能有一个身份证，你就按这个，你等于是有一个假的身份了。那这个假的身份你肯定违反了中国，你不能拿几张身份证做各种各样不同的事情，这个公安就可以查你了。但是这些都是很小很容易处理的事情，但是问题是这是特殊人物，他牵涉到一个文化传统，又有巨大的影响。释永信就是他自己说，其实在建国之初，就是在佛教内部其实有过一个争论，说能不能学那个日本的和尚，有的是可以去结婚的。后来说他们当年有一个特别德高望重的一个僧人就拍了桌子了，就说不可以，就说我们僧衣是不能脱的，怎么怎么样。而且这个事情一直是报到毛主席和周总理那里，最后批示我们不能学外头的。对，然后僧人不能结婚。就所以他说他自己如果说佛门内部有人是有什么就有孩子这样，马上就开除，就他自己说的。所以看来相信党这个是有传统可循。对对对。这个2011年10月的时候啊，有媒体记者在少林寺跟释永信四次对话，对话当中释永信罕见的披露了有关收入方面的信息。释永信当时说，门票的管理归当地政府，其中30%，大概一年4000万元给少林寺。就是
管理这是当地政府管的，但是门票收入当中的3%是少林寺的。那少林寺拿这个钱就是干什么呢？分给我们的门票收入70%用于寺院的建设，20%用于僧人的生活，10%做慈善。我个人收入主要是红包的钱，他怎么跟医生似的？我个人收入主要是红包的钱，另外一个月的单资是700元，相当于工资，他们叫和尚叫单资，叫700元，红包来自信徒供养我的钱，大部分用在下院的恢复建设上，还有我的弟子求学，包括海外留学费用都是我出。哎，这东西也挺有意思。毛病就出在一元化。你看我这么来看哈，事情其实很容易简单。宗教团体有经济实力，这个在历史上在现实上都是有利可循，没有错的。中国古代的庙啊，常常几千个和尚，很大片地，甚至像自己的军队一样。嗯，这个根本啊，现在世界上最有钱的就是教宗。你看罗马教皇多少钱？不是个人哦。哎，但是就在这个地方，整个教廷其实很简单。你少林寺吧，你把所有经济的事情，你委托成一个机构，它可以属于少林寺，但是它就是管经济的，它不要让你这个方丈啊，你方丈你作为精神领袖。你作为精神领袖，你就要维系信众的信仰，你就别管这些俗物了。对，你这个俗物，所有跟少林有关的，你怎么投资，怎么盖楼，怎么收钱，怎么发展经济，怎么办学校，怎么搞品牌，怎么做广告，你都交给一个机构，这个机构作为一个世俗的俗物机构，透明公开。他请聘请经理。对，然后呢，你方丈你就管心灵的事情，你就安抚众生。你怎么能自己来安抚众生，自己又来管钱？你这个一元化领导错就错在这个一元化领导。这就是我们经常看到这样子一些就是所谓的小独立王国。你像那个天主教廷是这样，那个 FIFA 那个足协不也是这样吗？是，这也是，就是他总是他经营自己这一片地方以后，他其实不太愿意跟外头的人去分权，那谁过来管这些？但是你有一个分权的问题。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这个7月27号上午，记者在嵩山少林寺问一个和尚说：“哎，你们方丈罪人举报您怎么着？”这和尚告说：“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哎，这个释永信的态度基本上也是这样，就是说不变就是解脱，就是不辩解。哎，我现在觉得就是另外一句回答是说，要是有问题，问就早了，早就成了问题。那这句话可以从多方面的理，哎，有多方面的理解，但意思说。早就不是问题了，也可能是这样。你说，哎，就是我就觉得这个社会老革命遇到了新问题，老和尚遇到了新问题。就是你刚才讲的，以前佛教教给我们的，那都是真是就寒山拾得的那个对话，是吧？就有人骂我、辱我，我该怎么办？就不理他。再过多几年，你再看他。过多几年，你再看他。他也这样说。对，他也这样说啊。可是实际上不行。因为今天这个社会，所以我就老想起来，我说跟古代很多时候不一样了。你比方说古代的时候说这个大将，比如说狡兔死走狗烹，对吧？就是，但是你看古代还有一个方外之地，就是说你在这皇帝这儿实在不待见，或者皇帝觉得你有威胁，你还有地儿可跑。就你说你归隐山林，你说你杯酒释兵权回家种地，你看在今天的社会组织下，你跑，你跑得了吗？他不想跑，那个其实我也想过一个问题，你说今日之中国有没有真正我们真的是我们期望当中的那种高僧啊，就是完全不染俗世的这种。哦，80年代末的时候有一个美国人，他跑到中国写了一本书，就寻访中国的隐士嘛，他真的去那些高山那些地方，然后真的就是他后来写了本叫《空谷幽兰》，就讲这些佛和道的这个隐士。他找到那样的人，真的生活很惨的，就是年纪比较大，然后住着一个破茅屋，真的是就是与世隔绝。这个辽宁真的有这样的人，在网上有人老拿辽宁的一个庙跟这个少林寺比，出现了很多照片，
哗家那个庙据说是戒律精严呢，所有的和尚背着背包大踏步的刷刷刷，那是完全几乎就是按照咱们理解的古代佛教的这种戒律，日中什么一时，然后就是托钵为生，然后就是完全就是不续这个钱呢，就是不闹这个这个东西，很简朴。哎，大家看到之后觉得生出这种敬仰来啊。可是呢，从另一方面来讲，少林寺他会觉得，我把一个破庙弄成这么大，吸引了全世界千千万万人来认识佛教，他来拜一拜也。接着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你看这个佛教啊，是一个相对主义很厉害的一种解释，都可以解释。千手观音。